1907年出版的5元钱。钱的中间是一个伐木工人和他的家人在一起，反映出早年拓荒者生活的状态。这张钞票也叫伐木者钞票。钞票的左边是美国第7届总统安德鲁·杰克逊的肖像，右边是红红的印章。背面还是绿色的图案。1620年，一群英国清教徒搭乘5月花号，横跨大西洋，来到马里兰，希望建立一个自由平等、没有宗教迫害的天堂。从那时起，美国梦开始悄然萌芽。这片几乎是未开垦的大陆，给了每一个人均等的机会，只要努力奋斗，都可以实现自己的梦想。随着美国的独立和不断的开拓国土，美国梦也在不断的向前扩展。早期的美国土地广袤，人口稀少，移民都能获得大片肥沃的土地。当时的美国还是农业经济为主。很多勤奋的人开垦土地和森林，成为早期的农场主和农民，为19世纪以后美国进入工业时代打下了坚实的基础。如果您喜欢我的节目，请订阅和点赞，谢谢。